下面278页第19章化痰药。在中药的教材里面，把化痰药单独的作为一个独立的章，那么这个也是在第一次啊。在过去的几版教材里面呢，那么这个化痰药和止咳平喘药呢是在同一章里面。那么放在同一章的理由呢，就是因为在临床上呢，经常这个咳嗽、气喘、痰多，往往同时出现。再加上从药物这个角度来说呢，化痰药呢有不少兼有止咳平喘的作用，那么有的止咳平喘药呢也有化痰的作用，所以长期以来呢，一直把它们放在同一章里面介绍。这样子介绍呢，那么就是说有一些不好的地方，因为我们这个中药国论呢是按照功效分类，那么我们前面都知道每一章它就是一种主要的功效啊，那么这样子一来呢，那么这一章就有2-3种主要的功效，尽管它章下面分解，实际上是已经把它一分为二了啊，一分为二了，所以完全有必要再进一步的把它独立成章。至于说它们互相兼有化痰药兼有止咳平喘，止咳平喘药兼有化痰这样的一些功效，那么其他的任何一个章节的药物的主要功效的时候，那么常常也是兼有功效的。那比如说这个芳香化湿药，它治疗的十主中焦，十主中焦可以说100%的都有气机阻滞，都有脘腹胀满，那不能因为这个兼有气机阻滞，那么这个化湿药和行气药就放在一块儿介绍。那么这个化湿药当中呢，也有些药物是行气的，比如说这个砂仁北蔻啊，这个行气药当中有的药物呢也是能够这个化湿或者说燥湿的，像这个香远扶手、橘皮这一类啊，所以从这个分类这个角度来讲呢，应该把它分开，也能够分开啊，所以我们基于这种情况呢，就把它第一次啊一分为二了。但是学习的时候呢，2章有很多联系的地方。下面呢，这个化痰药呢，也就讲它的概述部分。那么第一个问题呢，还是含义。那么我们在这个含义当中呢，简单的知道什么叫化痰药，就是书上的第一行，以祛痰或者消痰为主要作用，常用于治疗痰症的药物称为化痰药啊，就记住这么一句话。那么其中比较关键的呢，就是这个什么叫化痰？那么化痰就等于是祛痰加消痰啊，等于是祛痰加消痰，它是2种不同的功效，统称叫做化痰。那么这个呢，为什么有这种情况？那我们把下面啊这个学了以后呢，尤其是第2个问题功效和主治，反过来再联系起来呢，可能就会加深认识。那么这主要的原因呢，就是中医学当中的痰和我们平时这个生活里面大家都有这个生活的常识，与我们平时所说的痰有相通的地方，但是有很大的区别啊。主要就是由于这个中医学对痰的认识很特殊，这样子导致的一系列在理论方面出现的一些特殊性。那么根据中医理论呢，这个人体内的痰，那么是属于人体的水液代谢失常，而这种水液呢停留在人体的局部，进一步的变得比较浓稠或者变得比较稠浊，而产生的一种病理产物啊，这种病理产物呢统称为痰。那么这个痰呢，它可以像我们平时生活常识里面所知道的那样，可以在肺窍里面，也就是在呼吸道里面，就是经常引起咳嗽气喘，或者说可以通过咳嗽把它卡出来的啊吐出来的这样的见到的这样的分泌物啊，这样比较稠稠的
这种粘液状的东西，那这个是痰，这个人人都知道。那么这种痰呢，在中医学当中呢，往往叫做狭腻的痰啊。这个狭腻的痰，一般呢就是指的这个在肺窍里边啊，储存在肺窍里面，那影响呼吸畅通、引起咳喘的啊这样的一类的痰。那么根据中医的理论，这个痰一旦形成以后，随气升降，无处不到，除了肺窍以外，在身体的任何一个部位，它都可能形成有痰。那么就是我们下面它的主治症当中要谈到的啊，它有广义的痰啊，广义的痰。当然在有的书上呢，把这个广义的痰和狭义的痰呢，分别又称为有形的痰和无形的痰，把肺窍里面这个痰容易通过卡出来，能够很清楚的看得见的，往往叫做有形的痰。那么分散在身体的其他的部分，那么就是说很难直接见到的，称为这个无形的痰。但是这种观点呢，有很多人反对啊。那么认为不管它是一个广义的痰、狭义的痰，不管它在肺窍或者在其他的部位，它都是有形的啊，因为它本身是由于水湿停积而进一步的稠浊，进一步的变得比较浓稠。那么这个本身水湿就是有形之物，看得见看不见呢，只是这个在里在外，我们是不是马上直接能够看见啊？这个也很有道理啊，很有道理。所以我们这个教科书上呢，我们没有采用什么这个有形之痰、无形之痰这个说法，这个不是很科学啊。总的说来，这个痰都应该是有形的。那我们一般说这个广义的痰或者狭义的痰，这样呢可能比较科学一点啊。所以由于中医学这个痰有这样子一个特殊性啊，有特殊性，所以这个从这个化痰这个功效呢，就是针对整个这个痰而言的。这个痰在中医学当中既是一个病理产物，又是一个继发的引起其他病症的这个病因啊。比如说这个痰主在心窍，那么进一步要引起这个心神的失常，那么它不但是个病理产物，就是引起心神失常的一种病因，所以它和淤血一样，它有两重性啊，两重性。那么我们在这个整个对这个痰有治疗作用，我们可以统称叫化痰啊，统称叫化痰。那么针对呼吸道的痰，让它容易卡出来，减轻这个呼吸道这个咳喘的症状，保持这个呼吸道的畅通，那么就是主要治疗肺窍的狭逆之痰的。那么这个功效呢，习惯上把它叫做祛痰啊，叫做祛痰。那么对于广义的痰，就是肺窍以外的，能够促进它消散，对这些有痰的广义的有痰的症状消除。那么这个呢，一般称为消痰啊，称为消痰。所以这个是从这个功效上呢，这样子把它加以区别啊。这个药如果既能祛痰又能消痰，就把它称为化痰。这样子把它界定，是我们这个教科书近年来的一种进步，也是化痰药这个有关化痰功效认识的一个发展，就是把驱出肺窍的痰叫做祛痰，消散广义之痰称为消痰。之所以我们认为是近年来的一个进步一个发展呢，这样子使用就比较规范。那么也就是说，在古代的本草文献或者中医文献当中，很长时间以来这个用语并不规范啊，并不规范。所以我们今后见到的这个比较早的一些这个中医药文献方面，它对这个药物是祛痰或者是消痰是化痰，它没有我们这种区别啊，不能用我们现在这样子去判断过去的论述。因为在文字当中，这个祛化消它们的字义是相通的啊，所以古人是互相混用的啊，互相混用。
我们这里说的祛痰，它可以说是化痰，也可以说消痰。我们现在说的消痰，它可能是指的化痰；我们指的化痰，它可能是祛痰等等，是比较随意的。为什么呢？就是它的字义是相通啊。这个我们前面学活血化瘀药，它又叫活血消瘀药，又叫活血祛瘀药。所以对于活血化瘀药，到现在为止，这个化祛消，它都是复用的，是完全相同的意义啊。但是呢，对于这个活血药，它不影响，它能够就是说能够指导这个药物功效的认识啊。所以现在没有去改变它，也没有去统一规范它。但是对于化痰药不一样啊，不一样。如果使用混乱，那我们学习的时候呢，就有很大的麻烦啊。那么如果我们加以了规范了以后啊，那么这个就可能对药物的认识就比较清楚一些。所以说这个是从总体的方面来说，化痰药的功效啊，化痰就等于祛痰或消痰啊。那么祛痰呢是排除肺窍的狭逆之痰，消痰呢是消散广义的散布于肺窍以外全身其他部位的痰。那么这个祛痰药的主治啊，或者说化痰药的主治，那么就是首先我们就要复习我们中医学基础或者诊断学里面学的有关这个痰。那么这个痰呢，我们书上在这个功效与主治的这一个问题的第一段当中，那么首先就谈了这个痰呢是这个随气升降，是无处不到的，它可以在脏腑，也可以在经络。如果痰那么是停在这个肺窍啊，主在这个肺窍里面，它主要就是咳喘痰多啊，这就是刚才我们说过的了啊，狭逆的痰。那么广义的痰呢，它可以这个上蒙清窍啊，那么就是痰浊阻滞，这个清阳不升，清窍失养，那么可以引起眩晕啊，眩晕。那么痰浊闭阻心窍啊，痰浊闭阻心窍，那么也是痰扰心了啊，心的功能就要失调，那么就可以出现癫、狂或者癫痫，引起精神失常。可以说这个精神失常的病症，主要的病因或者说病机就是痰浊阻心啊，痰浊阻心，痰扰心神。那么这里指的这个狂和癫，就相当于现在医学上说的精神失常、精神分裂症。那么其中患者比较安静的啊，不吵不闹啊，比较抑郁，这种呢称为癫症。那么这个患者呢吵闹不休啊，这种呢就是有时候呢很不安静，甚至要打骂啊，动手动脚的啊，这种呢称为狂症啊，狂躁型的啊，一种是抑郁型的。另外有的患者呢平时如常人一般，那么突然发生了的时候昏扑倒地，那么这个喉中痰鸣，那个四肢抽搐，而且还有这个怪叫声。那么民间比如说这个称为什么羊睑风啊，那就医学上的癫痫啊，癫痫这个也是这个痰浊阻心的啊一种病症。那么这个在心，这个痰也可以影响肝的功能，那么往往引起这个肝风加痰，那么引起小儿的惊风，比如说中风，包括刚才的癫痫，出现了这个痉挛抽搐，这个呢一般称为这个风痰，也就是肝风加痰，既有肝风的症状，它又有痰浊内阻啊。那么另外这个痰呢还可以到这个肌肉经络，出现了局部的麻木、半身不遂、口眼歪斜，或者出现了裸离、阴流、痰黑等等，那么这个就是痰在肌肉或经络啊。还有我们过去的一些书上说的什么阴居留注啊，阴居留注，这个呢因为比较冷皮这种病症名称，我们在书上呢大家初学就没有了。那么阴居呢就是说它表面不红不肿啊，不红不肿，那么很不容易溃破，一旦溃破了以后呢，这个脓液长期都不能干净啊，很难愈合，那么就相当于现代医学说的这个深部的脓肿，
包括一些骨关节的结核啊，那么一般这个称为阴居。那么这个多发性的，那就称为瘤柱，它循这个经络此起彼伏，这个地方的好了，另外的地方又开始溃破，又开始出这个很清晰的脓液一样那样的分泌物啊，那种把它称为瘤柱。那么这个，因为我们就今后在外科学里面去学这个教材上呢，就没有再要这样的名称了啊，就是比较常见的啊。所以这个痰它可以在肺，可以在脾胃啊，可以在脾胃，在脾胃的呢引起脾满、恶心、呕吐啊，这个阻滞了清阳，上犯了清窍，那么出现眩晕为主的。如果在心闭阻了心窍，那么主要就是癫狂或者癫痫。那么肝风加痰呢，惊风啊、癫痫这一类，可以在肌肉经络，那么就是局部的麻木啊、半身不遂、口眼歪斜，或者出现这个痰黑。小的在皮下，这种称为痰黑。那么痰黑长在颈部，那么就叫裸痢。这个比较大的这个痰黑呢，在其他的皮下就叫瘤。这个瘤如果长在这个项下，就称为阴。所以《说文解字》里面，什么叫阴？项瘤也，就是长在项部的瘤就叫阴啊。所以这个都是中医都是认为有痰有密切的关系，这些都是广义的痰啊。所以这些都是化痰药的主治啊，化痰药的主治。所以这样呢，我们就比较清楚啊，这个广义的痰和狭义之痰。治狭义的，我们以后就尽量的规范用祛痰；治疗广义的，我们就尽量规范用消痰。如果我们这个药，比如说我们学的猛玉胃药，它两种痰都治，肺窍的痰它能够祛，广义的痰可以消，那么它的功效我们就可以用化痰。如果它二者只有其一，那么它是治肺窍的，我们就认为它是祛痰药；那么治广义的，有的它不能治肺窍的痰的，我们就认为它是一个消痰的药啊，消痰的药。这样子把它区别开来，这是从总体方面这样子讲。那么由于这个临床常常根据这个痰的性状，狭义的痰的性状和全身的一些不同表现，所以这个痰症在临床上呢，又有湿痰、寒痰、热痰、燥痰、风痰这样的区别。那么一般来讲，如果说肺窍的痰比较清晰，量而且比较多，容易卡出，加上有其他的实象，比如说舌苔比较腻，身体比较沉重啊，像这样的一些症状呢，我们把它叫做湿痰。那么尤其是痰的性状，就是狭义的痰，它是量比较多、比较清晰的，是容易卡出的。那么这种称为湿痰症啊。也有广义的湿痰症，它就有广泛的这个湿挫内盛的一些这个象征。如果在这个湿痰的基础上，这个痰进一步的清晰啊，有的清晰入水啊，非常的稀薄，加上全身的寒象加重啊，比如说这个舌质很淡啊，舌质很淡，这个舌苔比较薄，有的畏寒或者脉比较沉啊这样的，那么我们就把它叫做寒痰啊。实际上寒痰和湿痰呢有共通的，都是量比较多、比较清晰，只不过寒痰呢更加清晰，量更加多，更容易卡出，那么全身的寒象更为明显，所以它属于同一类的啊。那么又有这个寒痰，另外热痰呢，从狭义的痰来说呢，就是比较粘稠，颜色是黄的啊，比较稠啊。那个咳嗽卡出来的时候，全身有热象，比如说这个舌质偏红，有口渴或者舌苔不但腻，而且颜色是黄的，或者其他的热象啊，心烦呐这样的一些症状，那么就称为热痰。那么如果这个另外一种呢，就是这个狭义的痰非常干燥，有的干燥如米粒状，患者呢兼有这个口燥咽干，这个痰不容易卡出，比较粘滞。
那么这种痰呢就称为燥痰。那么燥痰呢一般只有在这个狭腻的痰当中能够见到，广腻的痰当中呢一般没有燥痰。那么刚才说的寒痰、湿痰、热痰，有狭腻的痰，也有广腻的啊，这是需要注意的一点。那么另外这个在干风的同时也痰多，那么就叫风痰。那么这个有针对不同的痰症，那么这个化痰药的功效，比如说它主要治疗湿痰的，那么可能就叫燥湿化痰啊，燥湿化痰。如果是治疗狭腻的这个湿痰呢，可以叫燥湿祛痰啊。针对寒痰的，可以叫是温化寒痰。那么狭腻的寒痰呢，也可以叫这个温里祛痰啊，温里祛痰或者温肺祛痰等等都可以的啊。如果是针对这个热痰的呢，可以叫清热化痰。那么狭腻的热痰呢，可能清肺祛痰啊，清肺祛痰、清热祛痰。那么燥痰呢，只有肺有，那么可能就是润燥化痰、或者润肺祛痰也可以。那么对于这个干风加痰呢，一般把它称为这个就是祛风痰啊，称为祛风痰。这个祛风痰实际上是一种复合功效，它包括了祛风止痉啊，加这个化痰啊，祛风止痉加化痰或者祛痰消痰都可以。所以这个化痰的功效呢，根据不同的痰症，它又有不同的这个术语。那么它主治的症呢又有所不同。我们刚才讲燥湿化痰呢，针对的是湿痰症对应的；那么这个温化寒痰呢，对应的是寒痰症；那么这个清化热痰呢，对应的是热痰症；润燥化痰或者润肺化痰呢，针对的是燥痰症；祛风痰呢，针对的是风痰症啊。所以这个化痰药的功效这样子说起来呢，就比较复杂，但是呢，这样子讲呢还比较规范。在传统呢还不止这么复杂，为什么呢？就说我们前面讲的这个活血药一样，在动词上，前人为了使这个他写的这个著作比较显得很灵活，用语很丰富多彩，所以这个化痰不但有我们这个祛痰消痰，还有其他很多动词，什么活痰啊，活痰就是这个一个危害的害，一个谷山谷的谷啊，豁然开朗的活痰，有这么倒痰啊，领导的倒痰、滑痰、滴痰啊，什么坠痰啊、滚痰，大概有10多20种啊，10多20种。那么这样的一些不同的这个化痰的这种术语呢，很多是没有特殊意义的，有一些呢可能有比较细微的差别。比如说火痰，那么一般可能指的是治疗这个孔窍的痰，比如说这个主要是心窍啊，当然有时候也用于肺窍啊。那么其他的一些，比如说倒痰，那么可能就说它作用比较强一点而已啊，滴痰、倒痰啊，这个祛痰或者化痰的作用稍稍强一点。滑痰，那么就说这个药呢，那么从性状啊，可能有滑力啊，这样一些，可能它不是很有特殊性。所以我们现在呢，尽量避免少用那样一些不是很规范的术语，要尽量的把它简化，这个便于这个化痰药的学习，也便于化痰药的这个学术的交流。所以过去太这个名目繁多的这个功效术语，不是一个好的事情啊。这是关于这个化痰药的功效和主治，这个就能够反映中医对痰的这个认识的特殊性，所以这个一定要下功夫来专门的理解、学习、记忆，这个必须结合到中医学基础和诊断学。关键呢，就是中医对痰的特殊认识所导致的一系列的问题啊。这是关于第二个问题。第三个在概述当中，性能特点。那么前面讲的不同的化痰药，它主治不同的痰症，那么它们的性能特点呢，也是互相区别的啊，互相区别的。比如说这个燥湿化痰或者温化寒痰的这两类的药，一般它的药性是温性的，或者说是温燥的啊，是温性的或者温燥的。
那么这个清热化痰、清肺化祛痰，或者说这个润肺化痰、润燥化痰，那么这一类的药呢，一般是偏于寒凉的，或者是偏于凉润的啊。前面的偏于温燥，后面的偏于凉润，或者偏于寒性、偏于寒凉，都是可以的。所以这个化痰药的药性没有这个统一的规律性啊。那么我们学习的时候，不同的化痰药，那么我们掌握它的药性是偏温的、偏寒的，那对于临床应用就很重要。所以也是学习化痰药在掌握性能方面比较重要的一个问题啊，重点之一。这个是关于化痰药的药性。那么第二点，化痰药的药味。化痰药的药味主要取决于它的真实滋味啊。在我们要学的这些药物当中，绝大多数都与它的真实滋味相关，更主要的是反映这些药材的性状。为什么这样讲呢？我们前面学总论的时候，我们学五味的理论，没有哪一种味与这个化痰的关系有多密切。唯唯有一点呢，就是咸能软。那么这个广义的痰如果形成了阴流、痰黑、裸痢的时候，那么也需要这个软坚散结。那么能够软化的呢，那可能与咸味有那么一点点关系，除此以外可能都没有什么很明显的关系。所以实际上我们在对化痰药的药味在标定的时候，就是以真实滋味为主。所以在这个温燥性的化痰药当中，就是治疗湿痰的、治疗燥痰的，有很多药呢，它都有刺激的味儿，比如说像半夏、天南星，那么比如说刺激味都很强啊，所以呢，一般都强调它的这个辛味啊，辛有刺激性，辛辣、辛麻啊，这样这也是一个真实滋味。那么对于一些能够清热化痰或者润燥化痰的，那么有的是甘味，有的是苦味，那也是真实滋味。本身苦的可能就是苦味，本身没有明显苦味的就是甘味。这个和前面的清热解毒药或者这个凉血止血药啊，这一些这个利尿通淋药都是同样的道理，比较强调于这个真实的滋味。那么有一些消痰的药，治疗阴流、痰黑、裸痢这一类，那么看来表面来看它咸味能够符合咸能软，但是那样的药呢，实际上也与它们的真实滋味有关。为什么呢？它大量的是来源于海洋的药物、海产品啊。那么海产品呢，海水是咸的啊，或者有的是动物药，有的是海洋药。那么其实与真实滋味呢，也是密不可分的啊。所以我们这一章的药物，有的是辛味，有的是甘味，有的是苦味，有的是咸味啊。那么最主要的是它们的真实滋味。那么稍稍与五味理论有关一点的，就是咸能软啊。这个所以就没有规律性啊，所以也就不重要啊，不重要。那么大家适当学习的时候，能够知道有这么一回事啊，是以性状为主要的这个首先考虑的条件就够了。这是关于味归经。那么在我们学习的这个化痰药当中，95%的它都能够祛痰，都能够治疗肺窍之痰。所以这个化痰药的主要的归经就是肺经啊。绝大多数的化痰药，只有其中少数的，比如说后面我们要学的昆布、海藻啊，这个黄药子啊，这样是少数的一点药，它不治肺窍之痰，主要是治疗广义之痰的。那么那些药里面的归经呢，没有肺啊，因为它不治这个狭义的痰啊，所以主要的归经是肺经。那么另外呢，治广义之痰呢，就看它主要作用哪一类的痰。那么比如说主要用于这个癫狂这一类的，它肯定是归心经的啊，因为痰主心窍。那么这个治疗这个风痰的肝风夹痰，那么主要是归肝经的。有的能够治疗痰引起的脾满、恶心啊，这样主要是归脾胃经的啊。所以这个归经呢就比较复杂
比较复杂。那么但是主要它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倾向，那么就是肺经。所以这个学习的时候呢，这个归肺这一点呢也是容易掌握的。那么这一类的药呢，那么有少数的有一定的毒性有一定毒性，所以这个其他的呢，从这升降浮沉呢，如果一定要跟它定一个趋向性呢，可能还是以升浮为主。比如说这个祛痰，它把肺窍的痰排出来，那么这个另外对痰核消散，它是凝结的状态，让它把它分散开了微微是偏于升浮，不是非常典型。所以这个是这个化痰药在性能方面的一些特征。那么第4个问题，关于配伍应用，主要也就是寒热虚实寒热虚实。那么这个痰症如果有表寒的时候，外感风寒，那么可以配伍这个发散风寒的药；如果有里寒，那么配伍温里的药。热同样有表热，就是外感风热，那么配伍这个发散风热的药；有里热呢，配伍清热的药。虚，那么这个就是阳虚气虚，那么就不能够促进这个水的运化和水湿的这个宣化那么就容易这个停留而为痰浊。比如说脾为生痰之源，所以常常可以配伍补气的药，甚至于温阳的药这个多一些。当然燥痰也是与肺阴虚这些有关也可以配伍这个补阴的药。相对来说补血的药呢意义不大所以对于虚来说呢，主要是补气补阳和补阴，尤其是补气健脾因为针对脾为生痰之源最为重要那么实除了寒热以外，那么痰本身就是实浊凝聚在局部而停的，所以痰症呢往往有这个实浊内盛。实浊内盛呢还可以配伍一些除实的药，比如说化实药、燥实药、利水渗实药有实的。另外痰呢要郁阻气机，并且随气升降，无处不到，所以前人说健痰修治痰主要治气，所以常常呢配伍行气药。行气药呢有利于这个各种这个痰症的治疗减少痰的生成而且呢对于引起的痰症呢也是有积极意义的那么这个痰呢常常和淤血夹杂在一起，痰瘀复解，形成一些有形的一些结块，那所以它也可以配伍这个活血化瘀的药物。那么这个总体就是从寒热虚实这个角度来讲那么另外就是痰引起的症状比如说痰在肺，主要就是咳喘，那么可以配伍止咳平喘的药。那么如果痰在心，那么主要就是心神不宁、心神失常，那可以配伍安神药，可以配伍开窍药。如果痰在肝，肝风加痰，那可以配伍息风止痉的药那就根据不同的这个把痰作为一个继发的病理因素引起的这些病症的主要的症状，还可以说得出一些配伍。所以这样子内容呢就非常广不外乎也是那么2个方面，一个寒热虚实，二个主要的症状。第5个问题，使用注意，原则上呢也适合我们前面所说的也可以说那么几个方面。那么第一，因症选药因症选药就是根据不同的痰症选适合的化痰药。如果是湿痰，那么就选燥湿化痰药；是寒痰就选温化寒痰药；热痰就选清热化痰药，以此类推。如果是肺窍之痰就选祛痰药，如果是广义之痰，那这就选消痰药。那么都属于这个里面可以讨论的内容就说这个因症选药。至于这个三因治理三因治理也可以说有一些内容，但是也是不典型。比如说这个治疗这个燥痰或者热痰，那么比如说这个清润的药可以适当的重一点。如果治疗这个寒痰呢，那么温燥性的可以用重一点，反之应该用轻一点。这是也可以有一定的内容另外这个重病机制当然也是不是很重要，但是也可以有。那么这个祛化痰药呢，它也主要是属于消法，也要消而不伤，
所以不能过用。那么过用了呢，它也会伤筋的啊，尤其是这个温燥性的化痰药，它本身这个温燥的性质就比较强，因为痰湿病体。那么痰本身属于湿浊类的啊，那么在没有痰湿的情况下，它肯定损伤的、耗伤的就是人体的津液。这个和前面的这个化湿药啊那一些的这个重病机制呢，实际上是差不多的。另外就是一个症候禁忌啊，症候禁忌呢，那么我们是把它分开来讲。那么温燥性的这个化痰药呢，那么对于热痰、燥痰或者有这个出血倾向的，尤其是这个咳嗽卡血的，一般不宜使用。那么反过来说呢，就是偏寒的这一类的化痰药呢，那么寒症一般又要趁用啊。有的有毒的这个化痰药呢，润腹不宜使用。那么这些呢，都属于这个症候禁忌的这个范畴里边啊。所以这个就是这一类药的使用注意的简单的情况。那么前面呢，我们就介绍的这一章药的概述部分。因为痰比较特殊，所以它的内容也特殊，所以同学们学习的时候呢，对这一章的这个概述部分呢，就可以多下一些功夫，可能有的那个思路才比较清楚啊，因为有的是比较陌生的一些概念。下面呢就介绍这个具体的化痰的药啊。这个第一位啊，我们是从这个温燥的到这个有清热作用的这样的，大家便于记忆啊。这个是它一个天南星科的多年生的草本植物，这个是它的地上部分啊，它的苗。这个呢就是它的药用的部位，它用的是呢，这个呢是这种植物的块茎啊，块茎，这个扁圆状的啊，扁圆状这个地方呢就是长它的茎的地方啊。另一面呢有一些须根啊，这是炮制了以后的啊这么一种情况。为什么这种药称为半夏呢？这个半就是中间的意思，比如说半途而废，那就是在这个中途而废。那么这个半夏呢，它这个地上部分呢要长一些株芽啊，圆圆的小的像绿豆那么大，往往就要掉在地上。掉在地上呢，它一般来说就是在这个阴里的5月啊，阴里的5月这样子呢，它就开始发芽，开始长出这个根。所以在这个《礼记》里面呢，就是先秦时期就有5月半夏生，就是讲的这种情况。它株芽开始生长发育的时候，这5月呢，刚刚是夏天的中间，因为1、2、3是春天，4、5、6这3个月是夏天，5月刚好是夏天的正中，所以称为半夏啊。它是根据它的这个生长特征而命名的一种药。这个半夏主要的功效呢，那我们书上呢燥湿化痰啊，燥湿化痰，在我们这里呢增加了一个止咳，其他的书上呢没有这个功效。有的呢是把它放到应用当中，这个位置不突出。所以半夏在临床上呢，它温燥性比较强，它既能祛痰又能消痰，所以它能够通过它的温燥之性呢，减少湿痰的生成，一旦生成了，它又能够把它驱除或者消散啊，所以它是中药里面治疗湿痰的一个药，尤其是治疗湿痰咳嗽的药啊，因为它不但能够燥湿化痰，还有良好的止咳作用，所以它最主要的是治疗湿痰咳嗽的药。那么这个湿痰咳嗽呢，第一要燥湿，半夏有。那么最常配伍的，比如说这个陈皮啊，就是橘皮，用来增强它的燥湿作用。那么这个如果是对于这个狭腻的痰，那么这个半夏就是燥湿祛痰，它能够促进痰的卡出啊，呼吸道的痰的排出啊，燥湿祛痰。那么这个橘皮也有这个作用，所以它们是非常相似的。
所以这个治疗湿痰咳嗽的一个基础方，最有名的就是二陈汤啊，最有名的是二陈汤。那么这个二陈汤呢，它第一位的重要的药就是半夏，半夏燥湿化痰，或者说燥湿祛痰。那么橘皮呢也是燥湿化痰的啊，所以互相是一个增效啊。所以这两个药呢都适合用陈久一点的，所以这个方就叫做二陈汤。二陈汤对于这个半夏来说，为什么我们加上止咳二字呢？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止咳作用很强的药。半夏的止咳作用，《神农本草经》就有明确的记载。在《神农本草经》，半夏的这个止咳的作用呢，它和其他的药有明显的区别。它就是止咳嗽上气，就是说半夏能够止咳嗽的啊，止咳嗽的。其他的呢，指的咳黏上气，可能还强调一个平喘。半夏呢，主要强调它就是一个止咳药。神农本草经就开始，以后历代的本草当中都记载了半夏的止咳作用。那么现代研究药理研究呢，半夏有很强的镇咳作用啊，镇咳的作用。所以不管说从文献的角度，从现代的药理的研究和当代的这个应用，那么半夏都是有明显止咳作用的药。所以它对于这个肺窍的湿痰不仅仅是祛痰，当然通过祛痰呢有利于减轻咳喘，但它本身就有直接的止咳的效果，所以它才是一个治疗湿痰咳嗽的一个药啊。所以这是我们在这个书上把它的止咳作用突出来，把它写在正文当中的一个理由。这个理由很充分的，从古到今它都是客观存在的，不承认它有止咳作用，那么对半夏的认识呢是一个不完善的地方啊。所以这个，那么对于这个湿痰在肺窍，它就是祛痰药啊，祛痰药。如果这个湿痰是在经络、在肌肉，那么它可以表现出这个消痰，它促进这个痰血或者引起的这些肿块的消散啊。那么这个痰血消散，那么这个精气通畅呢，一些疼痛也会得到缓解。所以我们书上这个消肿散结止痛，实际上呢都与半夏的消痰作用有关啊。所以这个半夏它也可以用于这个阴瘤、裸离啊，或者这种阴居的肿痛，实际上把它是作为一个燥湿消痰的药来使用啊。当然有的呢认为它有一定的攻毒作用，本身它是一个有毒的药，那么这些比如说这个臃肿需要这个攻毒，那么也是可以的，本身有一点点。另外在教科书里面一直呢半夏还有一个功效，消痞散结啊，消痞散结，消除痞闷啊。那么治疗一些这个引起痞闷的一些就是病症或者散结，实际上呢都是用的半夏的消痰作用。比如说我们书上说它治疗结胸，治疗这个痰气阻结在咽喉啊，这个梅黑气啊，梅黑气，或者这个比如说这个泻心汤那一类，半夏泻心汤有这个痞闷、痞满。那么为什么会出现痞，会出现结？那么主要就是因为痰浊阻滞啊，广义的痰。那么这个也是半夏主要取其他燥湿消痰啊，燥湿消痰。所以半夏通过燥湿祛痰止咳，它可以用于湿痰咳嗽，是湿痰咳嗽的药。那么如果通过它燥湿消痰，那么它可以达到消肿散结和消痞散结的或者消痞的这样一些广泛的临床应用。而且湿痰阻滞、清阳不升引起的眩晕、头痛，半夏仍然可以使用。今后的半夏白术天麻汤，那也是利用的是半夏的消痰作用啊，消痰消除的湿痰啊。所以我们半夏它可以用化痰这个功效，它既能祛又能消啊。所以它的在教材上的主治症里面基本上都与它的这个化痰功效有关，只不过呢它达到不同的效果啊，缓解咳喘啊，那么缓解这个臃肿，
缓解这个眩晕，或者缓解这个脾满脾闷啊，那么都是通过去除了痰浊。另外呢，半夏止呕与化痰有关，但它又是个独立的功效。那么半夏呢，在沈思邈的著作当中和生香一样，也把它认为是一个止呕的圣药，所以它能够降胃气，就是降解止呕，也就是止呕啊，止呕。什么原因的呕吐，不管寒热虚实，都可以配伍使用。比如说有胃寒的，那么配伍温胃止呕的药，比如说这个生姜啊，或者这个丁香这一类；有热的，那么配伍这个清胃止呕的，前面的鹿根或者黄连。我们今后要学的，比如说这个枇杷叶、竹茹，既能够清胃热又能止呕的，当然更好啊。虚的可以配伍补气健脾的啊，那么这个其他的有其他的这个，比如说饮食机制的，那么配伍这个消食的药等等啊。但是本身它是一个燥湿化痰药，所以是痰湿引起的恶心呕吐是最佳的适应症。所以在一些书上说呢，它主要治疗寒痰的呕吐或者寒饮的呕吐啊。那么常常这个时候呢，配伍生姜，那么这个就叫小半夏汤。张仲景的半夏和生姜呢，在这个治疗呕吐这个症状方面呢，是互相是一个相虚相使的关系哦，至少是相使，互相是协同增效的。那么在半夏有毒，生姜又能杀半夏毒，那么这个呢，又是一个相卫相杀的配伍关系。所以这个半夏配伍生姜，治疗最有用的，在治疗寒饮或者寒痰的呕吐，那么它的配伍很特殊，在功效而言呢是增效的，那么在毒副作用方面呢是减毒的，所以这个很重要。所以半夏的止呕与化痰有关，它的最佳的呕吐症呢是与湿痰有关的。那么它止呕呢又是个独立的功效，与痰有关以外的呕吐它几乎都可以用。比如说这个润腹的恶阻啊，妊娠初期恶心呕吐，半夏能不能用？长期呢是有争论的问题，因为在这个妊娠禁忌药里面，因为半夏有毒，又把它列为这个妊娠的用药禁忌里边。但是半夏的止呕作用也很强，在很多这个妇科的专著里边，治疗孕妇初期的恶阻引起的这个恶心呕吐呢，用半夏的也不少。那也就是说，既承认它，那么我们就是说要谨慎的用，那么又在用，那么不是绝对的，在需要用的时候，比如说少量的这个配伍的情况下啊，也是可以适当的考虑。所以半夏呢，并不是一个绝对的妊娠禁忌药啊，所以这个妊娠的呕吐有的时候也可以用。那么还要说明一点呢，就是为什么它也主治寒痰？因为寒痰本身就有湿痰，在湿痰的基础上更加有寒象，那么它同样需要燥湿化痰。本身半夏呢也是辛温的药，对寒痰它也有针对性，但是总体来讲呢，半夏这个温性不够，往往还要加其他的温里的药，比如说干姜这一类，那么治疗寒痰呢可能就会更好一些。这是关于半夏的这个有关它的这个功效主治啊一些主要的问题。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半夏的毒性啊。半夏是一个天然新科的植物，天然新科的植物都是有毒的。这个毒性呢，主要就是它里面含一种科拉素，对于这个皮肤或者人的口腔咽喉有很强的刺激性。轻微的呢，就局部发麻啊，灼热的发红、灼热、疼痛；严重的时候可能还会起水泡，比如说这个有时候，比如说引起这个呼吸的困难啊这样的啊。所以一般这个半夏呢，作为内服的时候就要炮制的啊。炮制呢，一般就是加姜或者加明矾这样子来一起炮制，用它们呢发生这个相卫相杀的这种配伍关系。用这个明矾或者生姜来杀半夏毒，尤其是明矾对降低这个半夏的毒性是比生姜更有效、更可靠啊。那么这个半夏的这个毒性呢，
在久煎的过程当中呢，也会逐步降低减弱的。所以有的人也用生半夏来内服，当然要很有经验的，那个也是一定要煎煮很长的时间，要煎到没有麻味儿。那么大家最容易理解的呢，就是这个天然新科的食品，比如说这个芋头啊，是麻的啊，也有毒性，当然毒性比半夏呢可能要小一些。那我们煮透了以后，它不但没有毒性，反而是一个营养价值很高的食品。但生的时候，我们在刮皮的时候，有很多人的手接触了这个芋，那么这个手都要发麻。那么煮得不透的时候，嘴唇、舌头、口腔那都很难受啊，很难受。那么都是同样的道理。所以这个半夏呢，一般入药的时候，尤其作为内服的时候，是需要炮制的，主要是用的明矾和生姜。生的呢，一定要久煎，煎到没有任何麻味的时候。这个另外半夏呢，在使用注意当中呢，就是18反啊，它不能和乌头一起配伍，它本身是温燥的，所以阴虚有热的，它有刺激性、有出血倾向的不能用。那么这是一个共性。另外，在有的中药书上呢，就是谈到了这个热痰，不宜用半夏。但是在正文里面呢，很多书上又说，如果是这个热痰咳嗽，半夏又和这个清热化痰的或者清肺热的药配伍在一起。事实上呢，也经常这样配伍。那么同学们可能看到了这样的一些资料以后，就要产生一个疑问：究竟半夏能不能用于热痰？应该说既能用又不宜用。为什么呢？热痰有偏燥的，有偏实的啊。有的热痰呢，它痰量很少，很粘稠，不容易卡出。它不但有热象，而且兼有一定的燥象，可能它就是燥热并见。这样的呢，就不宜用半夏啊。它对于它的痰的驱除更困难，可能症情就加重。有的热痰咳嗽呢，它不但有热，而且同样有湿，它的痰量很多，痰很容易卡出来。像这样的热痰呢，是能够用半夏的。所以我们在很多这个中药书上，怎么一会儿有的谈这个半夏主要用于湿痰、寒痰，如果对于热痰又怎么配伍？使用注意当中呢，又一次强调它不能用于热痰。那么就是看怎么样的热痰，这样子具体问题具体的这个正确的对待。另外呢，半夏在药材当中有不同的炮制方法，我们不需要去掌握那些炮制方法。有的比如说就用这个明矾水制了以后的这个呢为主的，这个叫伐半夏，当然也加了姜的。那么它的燥湿化痰的作用是比较强的。那么有的再多加姜来煮，就叫姜半夏。那么可能这样子呢，降热止呕的作用可能就要好一些。有的把这个半夏把它发酵，称为半夏曲。那么半夏曲呢，可能就帮助消化。这个湿痰咳嗽呢，兼有这个饮食不消的，可能就会好一些。有的制成什么金半夏，北京的金，那么就是更加的缓和，它的温燥性呢就要弱一些，所以对于儿童、老年人可能就更加适合。另外还有什么鲜半夏呀、清半夏啦，很多种不同的规格，实际上大同小异啊。所以我们这个用不着大家具体来记，所以我们以后见到有些资料上有的时候呢，适当的注意就对了。它基本功效和基本的主治都是一样的啊。这个关于半夏的问题呢，就讲到这个地方了啊。这节课也讲到这里，休息。